Tom 有说你长得像哪个明星吗？孔佑是吧？凤凰台上凤凰游，镜头前面猪一头，吃啥总也吃不够，你也一样，点点头。今天咱们要去这个餐厅，被誉为魔都韩料的天花板，他们是上海最贵的韩料餐厅，人均580，而且他们家的座超级难定，就你必须关注他们家公众号半年以上，然后在某年某月某时某分抢他们放出来仅有的那几个座，因为他们家一共就8个位置。这个店搞得这样，对吧？到底是故弄玄虚还是名实相符？今天只想和大家一起去试一试。哇，这个门很重，铁门。你好，你好，可以。你好，就坐哪里都可以吗？有，座位，这边的座位。这个还是很有气势的吧？就是你一进门，你看有一群欧巴对你讲电话。菜单是我们冬天的套餐，我们吃饭时间是6:15到8:00。是我们今天的菜单，他们是做 omakase 形式的，用海量来做 omakase。 反正我觉得咱们吃了这么久也第一次遇到，对吧？上海我也只听说过这一家，店里面清一色都是韩国欧巴，好吧。然后今天的食客只有我们两个是男生，其他都是好看的小姐姐。哇，他们很认真的在做豆腐。你好，这菜是我们熊木豆腐，下面的酱油是济州岛的绿豆酱油，推荐用啥？就下面的酱油和豆腐和辣椒一起去做。谢谢。特别温和这个菜，那个绿豆酱油里边带一点的咸味和一点点很淡的甜啊，然后上面剁椒带点酸辣，就是靠豆腐把这个四种味道在一块儿横载起来。虽然我不是一个很爱吃豆腐的人，但是这个豆腐真的很好吃。九龙浦秋刀鱼干塔塔。九龙浦是韩国的一个海边的地方，推荐拌一下吃是最好吃。这个要拌一下再吃是吧？蒜味非常重，就你吃进去你恍惚你没太明白你在吃的是一个固体还是一个液体，它就是变成了一个半流动状的食物啊。葱丝、青红椒、蒜苔，然后呢还有当中是秋刀鱼干。这个东西你别看它这一个吧，它里面的空气含量特别高，所以吃完了之后我就现在有点饿了。对，吃了个寂寞。对，谢谢谢谢。一口吃最好。一口吃啊。哇，这个特别好吃。泡菜你看着好像它还保持着原来的色彩吧，其实它那个泡菜味真挺重的。猪肉其实在里边没有什么味道了，已经猪肉只提供那个咀嚼的口感，在最后就是生蚝在里边给你来点滑爽。他们就是用韩料的原料来做西餐的感觉，韩料的创新料理有没有那味儿？有一点啊。我们刚才连吃3道菜，2道菜里面有大量的蒜啊泡菜这种发酵类的食物，你就能感觉吧。为什么我们说韩剧不真实？因为你看他们真要吃了这一顿，你说男女主角谈恋爱你谈得了吗？你张不开那嘴。谢谢谢谢。这个菜叫做洋松茸奶油面包，底下是蘑菇酱，再加上一个蛋，趁着这个石锅有温度的时候要把它给搅匀。哇，里面的蘑菇酱非常非常强，就强到你现在就是在一个蘑菇庄园里面。如果你们一副底下还是脆的，因为它那个高温，但是它上边就会因为蘸了那个酱变成一个半湿润的状态。试一下这个搭配了鱿鱼和海胆的饭卷啊。 Don't you tell me that it wasn't meant to be。Call it quits, call it destiny。 Just before。 不行，今天实在做不出这个事儿。把爷心结打在公屏上。大家吃韩料不是都有那种紫菜包饭吗？它其实是拿这个海苔包了饭之后，上面加上辣的鱿鱼，再加上顶上的海胆。哎，我说实话，它这米饭特别好吃，它这米饭就已经是淀粉发甜了，然后外边包上这个海苔那个香味，再加上上面那个鱿鱼也特别好吃。好，谢谢。绿色是这个 cheese 做的姜啊，但是为什么绿色是果菜？果菜，菠菜啊！人家炸的天妇罗不像我们以往吃的炸虾、炸蔬菜，人是炸了一千层面。这个菜也非常重口，看着里面还加了草莓辣椒酱，它就是有着小清新的外表，但它其实的内心非常的重口味，就像你一样。你觉得它长得像刘孔吗？
孔刘。哦，对对对对，我觉得有点，有点啊。是的 ，Tom 有些说你长得像哪个明星吗？孔佑是吧？是吧？超多人。谢谢。烤猪颈肉配提鱼酱。这个第一次见面，因为我们韩国的话是会习惯，好咸哦。这是人家推荐的是吧？猪颈肉加上芥末，再加上一点它的提鱼酱。一般吧，我觉得一般吧。猪颈肉本身它没有做什么味道，所以这个猪肉吧有点弹，你感觉是一头青春洋溢的猪，然后遇到了一条青春正好的鱼，然后两个人一起就在你嘴巴里，通过芥末的帮助就一起在那边折腾。啊，谢谢，卡萨米达。这是已经接近尾声了，所以咱们最后上了主食和汤啊，一个是雪蟹饭，然后还有是我们的蛤蜊汤。它的推荐吃法呢是芥末拌到饭里边，是然后还可以用紫菜包上饭，包上这些泡菜。这个米饭里边因为用了雪蟹的汁来做，再加上了蟹子和海苔粉，所以它这米饭鲜真的特别鲜。有一个缺点就是那个雪蟹蟹肉本身的那个甜味儿，因为这么跟米饭一起做过了之后呢，就有点消失了，蟹肉你会感受不到它。这汤太鲜了，谢谢。米酒做的白巧克力，然后旁边再给你搭配了一杯意大利的甜酒。我这种甜水很好吃，特别香哦，还给你配了这个甜酒，是甜酒啊，快乐收尾。各位，我们这顿已经吃完了啊，一共是吃了1268啊，大家觉得值不值呢？我觉得他们家其实是什么，是用韩料的原材料加上西餐的理念，最后用日式的 omakase 的呈现形式让你完成这一餐，听起来是不是特别唬人？但是我实话实说，我会觉得稍微差点意思，就是它的那个口味上吧没有冲击到我，毕竟他们家的座位那么难定，又是全上海最贵的韩料餐厅，稍微差一口气。哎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吧，啊，有点压力吃的，有压力啊？为什么？可能是我的容颜被这个上海分友比下去了吧？没有人在意啊。